男人明明是拯救了全世界的英雄，但此刻却身披锁链被全人类审判。各国联盟不仅设计将他的异能铠甲剥夺，甚至还将他的妻女全部害死，只因300年前无数妖魔降临，人类纷纷觉醒异能或超铠，而男人则是唯一一位觉醒了 SSS 级天罚异能以及 SSS 级天罚铠甲的觉醒者。他仅凭一己之力就斩杀了最强的黑龙魔神，平定了9月异域战场。可就在人类没有了威胁之后，却将他视作威胁，污蔑他想要统治全世界，随后设下圈套废除他异能，夺他超铠，杀他全家，最终将其终身打入天狱监牢，每日都要经受狱警的痛苦折磨。此刻在最底层的牢房之中，顾七杀脸上露出极致疯狂之色。婉儿，囡囡，我会让全人类下去给你们陪葬。说话间，他眉心处一颗黑色心脏飞出，这颗心脏来自于黑龙魔神。顾七杀其实很疑惑，半年前与黑龙魔神终极一战的时候，他似乎受了很严重的伤势，还未能发挥出全部的力量，便被他斩于马下。无所谓了，黑龙魔神，希望你全盛时期的力量不会让我感到失望。刚年满3岁的女儿都没能逃过那些畜生的魔爪，还被全球直播公然处死。顾七杀对人类已经没抱有半点希望，当即狠狠的一口吞噬下黑龙魔神的心脏。转眼9年过去，在这9年间，人类大规模的开采异域战场上的资源，迎来了史无前例的盛世，期间诞生了不少强者，而人类曾经的定海神针顾七杀却早已被世人忘却。但此刻在牢房之中，顾七杀终于将那颗心脏完全消化完毕，下一秒一股暴力到极致的力量从他体内爆发而出，同时他身上浮现出一条又一条黑龙化作铠甲，紧接着从他身上散发出的力量瞬间震碎了整个监牢，突如其来的震动把整座监牢内的狱警都惊吓得爆裂而出，典狱长更是浑身是血的从爆炸中冲出，而远方高空中超铠遮体的狱警们瞧着如此狼狈逃窜出来的典狱长，皆忍不住倒吸冷气。典狱长可是 SS 级10阶异能者呀，怎会如此狼狈？典狱长瞬间明白这股力量是黑龙魔神。9年前顾七杀与黑龙魔神惊天动地的一战，他当时正好在场观看，该不会是顾七杀？典狱长忽然想到什么，顿时亡魂皆冒，想都没想转身以最快的速度离开。可就在下一刻，一根雷霆长矛破空从典狱长身后贯穿他的身体，典狱长身形一滞，然后艰难地转身看去，只见长空之上傲立着一道恐怖至极的身影，来人正是顾七杀。可他话都还未说完，一道毫无感情的声音就响彻这方空间，紧接着一道黑色的剑芒扫出，瞬间将在场的数千狱警统统斩杀。随后顾七杀口中冷漠吐出几个字：龙界之门开。顿时一座来自异次元的宏伟龙门拔地而起，随后便见一头又一头东方巨龙从里面席卷而出，短短片刻而已，便有3000头强悍巨龙横列在龙门外，朝着长空之上那道身姿匍匐膜拜。紧接着顾七杀就带领数千头巨龙直奔美亚帝国的第一座城市席卷而去。很快滔天的巨龙咆哮就彻底的打破了加州城的宁静。就当3000巨龙闯过护城河领空时，突然一个淡金色的光幕眨眼之间笼罩整座城市。加州城遭不明生物袭击，禁卫军已出发御敌，请广大民众们不必惊慌。随着金色光幕笼罩全城市，一道道广播之音随之响起，无数人听着耳边的广播，很是好奇的议论纷纷。另一边，在加州城异能超铠联邦大楼内，为何要拉响全城警报？是何人来犯？坐镇此州的最强存在科诺萨斯大怒，回禀镇守使，城市外横空杀来一群巨龙，这是前线的实时监控。镇守使请看，那头魔龙上面还站着一位神秘人。眼见科诺萨斯到来，一名负责卫星部的高级军官快步上前迎去，并将前线的实时画面投影回来。科诺萨斯看着魔龙头上立着的那道身穿黑龙铠甲身影，顿时不由得瞳孔收缩，那是黑龙魔神的力量。黑龙魔神不是已经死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在场的一众军官皆不由得倒吸一口冷气，不可能，我亲眼看到他被顾七杀斩下头颅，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科诺萨斯深吸口气，沉声说道，立即将此事上报首都，然后传我令，号召全城所有8阶以上的异能超铠者御敌。与此同时，城市外的顾七杀已经在指挥着3000巨龙轰击这座城市的护城光幕，不过短短10多分钟，那护城光幕便暗淡不少。同时在炎龙帝国异能超铠学院中，一声撕心裂肺的大吼突然响彻在安静的教室，瞬间老师同学的目光都齐刷刷朝着一个位置看去。只见一位看似16、17岁的少年正满头大汗，楚墨有些茫然的抬头，我重生回来了，今天是几号？他擦拭了一把额头上的细汗，点开右手佩戴的超级芯片手表观看日期。楚墨心中一紧，这不正是美亚帝国加州城面临着屠城的这一日吗？怎么办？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改变上一世悲惨的命运？楚墨双拳紧握，满脸的焦急。若按照他前世的时间线发展，3年后顾七杀毁灭了美亚帝国、天日帝国、樱花帝国，那就轮到炎龙帝国了。前世哪怕是全人类联合起来，也只堪堪的能阻挡1、2年他推进的步伐。面对这样一尊不可战胜的存在，我该如何保护家人？前世他全家都死在顾七绝一剑横扫数十公里的大范围攻击之下，在顾七杀强无敌的实力压迫之下，有着许许多多的超铠者投靠。楚墨而今能想到唯一活下去的办法，那就是他第一个去投靠。但是他不甘心，前世亲眼看着全家死在他那一剑之下，虽然重生回来了，但他还是想复仇。小子，想复仇？突然一道狰狞的声音在楚墨脑海中响起。楚墨闻言一惊，狰狞的声音叹道：别紧张，我是黑黄魔神，现在只有一缕残魂了，你与黑龙魔神是什么关系？楚墨满心的惊诧。9月同空，每一轮圆月皆是一个你们口中的异域战场，知道黑龙魔神为何会被顾七杀斩杀吗？狰狞声音说道。楚墨愈发好奇，因为他与我等8位魔神厮杀了一场，虽然把我们都击杀了，但也伤及了他本源，战力10不存1，否则哪怕是100个顾七杀，也都别想伤黑龙魔神一根毫毛。黑黄魔神长叹道，他太强了，我与其他8位魔神现在都只剩一缕残魂，本源也被他所吞噬。楚墨听完内心中一阵惊悚，顾七杀融合了他的本源，谁能对付？有一个办法或许可以对付他，前提是你能找到其他魔神的继承者，然
然后修炼一门融合术。黑黄魔神缓缓说道：“准备找个安静的地方，我把我的传承给你。”与此同时，加州城外3000巨龙一字排开，轰炸着其护城光幕。为首的顾七杀眼神空洞，婉儿、囡囡，从这座城市开始，我会让9成9的人类陆续下去给你们陪葬。就在这时，城市内远空中出现第一批异能超铠战士，那是加州城的禁卫队，足有1300多人，全是8阶以上。为首者名唤米兰，是一位身穿 SS 级冰凤铠甲的女子，世界巅峰的存在，放眼全球也是能排上号的人物。米兰望着魔龙头顶上那道身姿，突然右手放在胸前，朝着他鞠躬一礼：“统领，你这是做什么？他已经不是我们的帝帅了，为何还要给他行礼？”一众禁卫军见此都有些不悦的开口：“闭嘴！”米兰冷冷的呵斥，然后看向光幕外的顾七杀，尊敬的说道：“顾帝帅您越狱了。”顾七杀目光落到他身上，并没有言语，抬手从虚空中抽出毁灭之力激荡的审判魔剑。米兰见状，声音提高了几分道：“顾帝帅您要屠城吗？”顾七杀仍默然不语，缓缓地高举手中魔剑，顿时风云色变，原本晴空万里的天气，顷刻之间乌云密布。光幕内1000多位禁卫军皆被眼前一幕惊吓得头皮发麻，要是这一剑落下，加州城的护城光幕绝对顶不住。米兰见状，满脸惊惧道：“顾帝帅您真要屠了加州城？这里可是有上千万无辜的人啊！我早不是你们的帝帅，你们这些肮脏的爬虫，该从这颗星球上消失了。”顾七杀毫无感情的声音透出，下一秒他手中魔剑力劈而下，一瞬间斩在那淡金色光幕上，那坚不可摧的光幕便化作漫天的流光消散。破去光幕，顾七杀散去手中魔剑，缓缓吐出一个杀字，3000巨龙闻声，瞬间直奔米兰等1000多位禁卫军扑杀过去。众士兵见状，瞬间瑟瑟发抖。统领，这不是我们能抵挡的呀，要不要先撤？米兰目光一冷，我们要是退了，身后的1000多万民众怎么办？镇守使马上就到，都随我死战到底！说罢，他一声娇斥，祭出一把冰封之剑，直奔一头230多丈的冰龙杀去。他虽然也恐惧与害怕，但身为加州城禁卫统领的他，谁都能逃，唯独他不能。眼见统领都视死如归，在场的1000多位禁卫军均目露凶狠之色，强行驱散心中的惧意。随着他们的统领至死方休，战斗一触即发。身穿冰封铠甲的米兰率先与一头11阶冰龙缠斗在一起，只见他如一道白色闪电般杀至冰龙近前，施展出自身超铠最强神通，顿时一只100丈之巨的冰凤虚影浮现，直奔冰龙当头扑杀。但其他与巨龙战斗的禁卫军根本就没有米兰的实力，方才一个照面，便有好几十人被巨龙撕碎吞掉。可恶，这些巨龙根本不是我们能敌，我不想平白无故送死，先走了。巨龙的强悍与恐怖，震慑的第一波活下来的禁卫军心胆皆寒，头也不回的转身就跑。禁卫军的惨叫声不断的回荡在这方天地。12阶魔龙头顶上，尽力于此的顾七杀并没有出手，而是眸无波澜的注视着。此时米兰不敌那头冰龙，被他一个横击轰飞，轰隆一声坠入大地。顾帝帅饶命，我愿意追随您一起毁灭人类，我愿做您身边最忠诚的一条狗。正在被巨龙虐杀的禁卫军只剩下100多号比较强大的，正在被追杀的他们不断的朝着顾七杀求饶，可却得不到半点回应。一位10阶中期异能者被一头火龙张口吞下咬碎，不到3分钟，这方苍穹彻底的安静下来。1300多位加州城禁卫军，除米兰不知死活外，统统被生吞撕碎。顾七杀冰冷无情的目光落到米兰坠落的深坑中，隔空抬手一招，半死不活的米兰浑身铠甲裂痕密布，直接被拘禁到魔龙镜前。米兰张嘴咳出几口鲜血，惨笑道：“真没想到，曾经人类的守护神，却沦为了毁灭人类的恶龙。我也没想到，身为人类的守护神，有一天会被人类制裁，多么可笑的一件事！”顾七杀蓦然开口：“天道轮回，就由我来葬下人类这个文明。”随着他话落，魔龙直接活吞了米兰。就在顾七杀准备向巨龙群下令冲入加州城进行毁灭时，远空之中出现了黑压压的一片身影，异能超铠战士浩浩荡荡席卷而来，目测数量不少于4万，而且都是7阶以上。为首者正是加州城的镇守使科诺萨斯，12阶初期，身怀 SSS 级切割异能，一手大切割术让人闻风丧胆。超铠战士来到战场后，却已经看不到禁卫军的影子，这让他脸色阴沉，目光森冷地盯着顾七杀喝道：“你这是想与整个人类为敌？”听着科诺萨斯冠冕堂皇之言，顾七杀蓦然开口：“9年前你们不就都与我为敌了？这种愚蠢的话，为何能从你这个12阶战神口中说出来？”此言立即对的科诺萨斯哑口无言。顾七杀，我劝你束手就擒，自刎谢罪，否则你还将被审判一次。4、5万异能超铠战士中，顿时就传出一道道怒斥咒骂之音。听着耳边的咒骂，顾七杀不再多言，朝着群龙做了一个冲杀的手势。一时间，巨龙直冲那4、5万人类中的顶梁柱而去。科诺萨斯见此一幕，知道多说无益，当即一声令下，指挥着全军迎杀上去。一时间场面一阵混乱，不过才一个照面，便有不少实力弱小的人类被巨龙击碎。与此同时，加州城的卫星正在捕捉着这里的厮杀场面，在全球天网直播公布，直播标题：罪人顾七杀融合了黑龙魔神之力跃跃而出，携3000巨龙欲颠覆人类。直播间刚开启没多久，各国涌入的人数便几千上万的增长。身穿着一身黑色战斗服的科诺萨斯越过了战场，直奔顾七杀。顾七杀，现在收手还来得及，人类在这9年来的发展是你不敢想象的。科诺萨斯在距离顾七杀100米之处停下身形，全神戒备地劝诫道：“这里的战场已经面向全世界直播，面对全人类的讨伐，你承受不起。”聒噪！顾七杀抬眸，抬手间凝聚一道雷霆长矛击射过去。科诺萨斯见状不敢有半点藏拙，双手结印间，神通9重切割之术愤然迎上，那9条肉眼不可见的切割线，连空间仿佛都被分割开来，欲强行分解掉那恐怖的雷霆长矛。可科诺萨斯大大低估了顾七杀的实力，伴随着砰的一声，科诺萨斯所谓的9重切割，在顾七杀抬手一击的雷霆长矛面前，就如纸糊的一般崩溃。雷霆长矛威能丝毫未减，眨眼间杀至科诺萨斯近前。科诺萨斯见此一幕，头皮发麻，
大吼着施展自身最强神通，恐怖的大切割术，砰一声与那雷霆长矛碰撞在一起。在碰撞的一瞬间，科诺萨斯双目圆睁，因为他引以为傲的大切割术，在这雷霆长矛面前，竟摧枯拉朽的被击溃。他难以置信，无比绝望的低头看着被贯穿的胸膛，艰难的吐出一句怎么可能，然后眼前一黑，彻底没了声息。堂堂一尊战神级异能者，就这么轻而易举的被秒杀。直播间内瞬间炸开了锅，什么？我没看错吧？科诺萨斯可是一位战神级强者啊，怎么就被秒杀了？这头恶龙真要与我们全人类为敌，恳请战神巅峰出手，立刻去灭了他呀！战神已经是人类中的定海神针，如今居然毫无反抗之力被斩杀，这让直播间内上百万观众都为这一幕感到惊悚，不愧是无人能挡的存在。另一边异能超凯学院内，楚墨看着讲台上投影的直播间暗暗心惊，黑黄魔神款款说道，想挡住他的步伐，只能拿战神的命去填，而且还是巅峰战神的命，留给你崛起的时间不多。融合了黑龙魔神的顾七杀，连我都看不透，有可能比以往的黑龙魔神本尊还可怕。与此同时，各帝国首领得知了顾七杀融合黑龙之力后，纷纷召集战神巅峰强者商讨如何将其击杀。